大湾区二三线城市最高的房价是谁？这个城市不是东莞，也不是佛山，更不是中山，而是珠海。根据最新发布的2021百城房价排行榜上，目前珠海的房价以微弱的优势超过东莞。在大湾区，除了深圳、广州排名第三，在全国排名第十一位。为什么珠海的房价如此火爆？今天我们就来揭秘一下珠海高房价背后的秘密。截止2021年3月份，珠海当月网签数据6211套，环比上涨69%，其中金湾区跃升第一位1524套。那么一个人口只有300万的城市，数据为何会比一些一线城市还要迅猛还要高？珠海多年来低污染低端制造行业都是被拒之门外的。其实珠海不只是广东的珠海，它更是全国人民的珠海。所以珠海的房价基本都是由全国人民来决定的。